是什么无垠的青春，在此刻转个不停，一挥即手幻想引人的目光，照亮了我的梦境，一度投注泄露出自的风情，装饰别人来看我，在未知的遥远处，此地我又是谁？你是灯火灿烂处，一步一个功架，一步一份身价，制造一幅公子，小姐不在啊。她到底上哪去了？为什么我一有急事她就不在呢？我一定要找到她呀。小姐说她心情不好，出去散散心了。我也不知道她去哪里了。那我在这等她回来好了。公子，这样不太好吧？如果您有什么事，明天再来找小姐也是一样的啊。明天，明天我就来不及了。不是你害死的，试试，千万别那么想啊。无生之地了，
你这月上哪儿去了？我回染坊去了。怎么了？那个哥涵在你房里等了一夜呢。他就想干什么？谁知道啊？他匆匆忙忙的来，还说见过找小姐就绝对不走，怎么劝都劝不行啊。我不见他。诗诗，诗诗，诗诗，我不知道你想干什么，更想不出任何理由让你留在我屋里不走。 我必须来向你辞行。辞行？不错。你要回金邦去？或许我再也没有机会回来这儿。或许这是我一生当中最后一次见到你，所以我必须要来，否则我没有办法原谅我自己。湘影，你去沏壶茶了。是。 竟然竟敢如此胆大妄为，还有把我大宋放在眼里吗？皇上，请息怒。叫朕如何息？于是忠臣李纨飞书回报，说今人已将燕云十六州所有的城池洗掠一空，留给我大宋的只不过是几座空城而已。城中的所有财物、兵器，洗掠一空，甚至还将壮丁男儿统统给我掳回了北。 竟然烧杀掳掠，无所不为。你叫朕如何忍？老臣该死，万万也没有想到，金邦郎主会背信抱怨。金邦不是早将其太子押在我东京城作为人质吗？朕就不信他能够不顾自己儿子的性命，而如此胡作非为。 臣启皇上，那金邦太子割汉想必早知欺负奸谋，唯恐东窗事发，亦昨夜潜逃。什么？老臣该死，老臣未尽到看守之责。现在朕怪，又有何用？传朕的旨意，动员所有人马，围捕金太子，并给我派会稽出城追捕。 务必将人给我抓到，朕倒要跟金郎主讨个公道。老臣遵旨。诗诗，我不说，你也应该明白，我舍不得的只有你。隔汗，你不要说了，就让我以茶代酒，祝你一路顺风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不好了！ 怎么了？院里来了好多御林军，说要搜捕他。啊！蔡大师他为我备了吗？要我连夜出城，要不然天一亮，朝廷的官兵就会四处的围捕我。那你为什么不走啊？我见不着你，所以我在这等着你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傻呀？傻？我一点都不觉得。难道？ 你连性命都不要了吗？以我的本事，我浴血突围，杀出城去，至少有一半的机会。但是，如果我见不着你，我却连死都不甘心呢。隔汗，小姐，来不及了，御林军快要搜到这儿来了。隔汗，你赶快逃吧。我逃得掉吗？围歼，搜！ 哎呀！快把刀压着我！哎，是是。小姐，小姐，你在干什么呀？哎呀，把我当人质，我想羽林军不会伤害我的，我送你出城。这我……来呀，给我抓起来！不不，你们别过来，他要杀了我的。杜半座，你们让开，要不然我就杀了他。 四姑娘，杜半座，让他过去，让开。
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小姐，小姐被金朝太子割喊押走了。这是什么时候的事？已经个把时辰了。可恶！张迪，万岁爷，您今儿个早上才下的旨意，这会儿啊，全城正在全力搜捕金朝太子割汗呢。再加派人马，尽量的找。朕就等在这里，一有消息立刻回报。遵旨。哼。我们就在这歇着吧。这一路上一定累坏了吧？很久很久没有这样赶路了。小时候还常陪着爹跑远门去办户，真是很久没有这样急着赶路了，真是委屈你了。芝芝，待会儿我想办法弄辆车来，出了关，咱们就可以往平坦的大道上去。出关？不，隔汉，我想到了这里你已经安全了，我不需要再陪你出关了。不，你要跟我一块出关呢。你说什么？你要跟我一块回大金国去啊。我为了你的安全，不惜欺瞒官兵送你出城，你居然如此卑鄙！卑鄙？如果我对你的挚爱是一种卑鄙的话，那我情愿做一个卑鄙的人。这一切都是你设计的，对不对？你就是想骗我出城，对不对？从一开始，我就是请求你跟着我一块走，我不需要欺骗你什么呀。这倒成了我自投罗网。那是因为你善良。你利用我的善良来欺骗我。我不得不啊，我不能放下你一个人回去，我更不能没有你啊。哎，诗诗，你知不知道，逼一个人去做他不愿意做的事情，又会有什么样的结果？我管不了这么多了，我现在唯一要做的就是要带你走。哎，芝芝，假如你执意要带我回金邦，唯一的办法就是杀了我。你，你是什么人？你要干什么？我是谁并不重要。你为什么要打他呀？他不会有事。芝芝姑娘，你走吧。我，你究竟是谁？你怎么会知道我的名字？我不只知道你的名字，还有你跟太子的牵牵扯扯，我全都明白。太子？你称呼割汗太子？那你是？不错，我是来接太子回我大金朝。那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我不这么做，你脱得了身吗？假如你不离开，只怕我跟太子也出不了关了。在你离开以前，有一句话我必须告诉你，就算是一个陌生人的忠告。从小我跟太子一块长大，他的个性我非常了解。太子已经对你付出了真情，一旦他要得到你，你就是插翅也难逃他的手掌心，你明白？我是不会离开这里的，这里是我的家乡。
这里有我的一切，我的过去，我的亲人，我的爱。如果真有那么一天，他唯一的办法就是杀了我，你明白吗？万四爷，怎么样？有没有诗诗的消息？还没有诗诗姑娘的消息。哎，把朕给急死了！再去找，再去找啊！万四爷，听到了，再去找。奴婢知道此刻万四爷心急如焚，可是奴婢不得不提醒万四爷，该回宫去了。你知道朕正念着思思的安危，都已经坐立难安了，你还催朕回宫去？哼！不回去不行啊！今儿个是太后娘娘千秋大寿，在延寿殿呐、啊，这会儿正在为太后娘娘行贺寿大宴。万岁爷，您不回去，怕太后娘娘……糟了！朕怎么把这件事情给忘了？奴婢这去备轿送万岁爷，可是此刻叫朕怎么回去呢？万岁爷，万一那太后娘娘降旨怪罪，那朕知道该回去，但是朕想再等一等，朕再等一会儿，说不定可以等到思思的消息。万岁爷，别再说了，就让朕再等一会儿吧。太后娘娘，既然是您大寿，您可千万不能生气啊！哼，叫哀家怎么会不起？哀家的寿宴他也敢不来。太后娘娘，您千万别怪罪皇上，也许皇上他是……替他求情，说，皇上不在宫里，他现在何处？这，说。臣妾不敢说，臣妾怕说了惹太后娘娘生气呀。哀家要你说的，你就说。是。臣妾听说，皇上今儿一大早就出宫去了，而且是到那教坊找那李师师。可恶，可恶的东西！太后娘娘，恕臣妾斗胆惹太后娘娘生气啊。哀家要你说的，你何罪之有？起来。哀家没有想到皇上如此荒唐，枉费哀家以扫代母，扶他长大，枉费哀家立他为帝，扶他登基，堂堂一国之君，迷恋市井悠长，早已忍无可忍。今日竟连哀家的寿宴他也敢不来，这哀家如何能坐视不管？太后娘娘，你千万别怪罪皇上。以往太后娘娘也曾说过，就因为皇上仁孝，所以才扶皇上登基的。以前皇上对太后娘娘也的确万般尽孝，不敢稍有违逆。不过，就自从认识了那李师师之后，不知怎么的，突然整个人都变了。不过臣妾深信，皇上本性并非如此，恐怕都是那李师师不知施了什么狐媚伎俩，才会惹得皇上变成这个样儿。为了一个割据，连哀家也不放在眼里，再这样下去，岂不要骑到哀家头上来了？恕臣妾斗胆进言，太后娘娘光是责难那皇上也是没有用的。皇上已遭蒙蔽，
这会儿对太后娘娘的话一句也听不进去，这一切都是因为那李师师啊。师师，倒想见见她是什么样的女人，把皇上迷恋成这样。传哀家旨意，宣李师师进宫见驾。万岁爷，再不回去就不得了了，奴婢已经准备好了车轿。可是师师他，万岁爷可以先回宫为太后娘娘贺寿，这边一有了师师姑娘的消息，奴婢立刻就来禀报万岁爷。好吧，师师，皇上，你可回来，可把朕给急坏了。怎么样，有没有受到伤？你又何必到这里来？怎么，太监身这么急？师师不敢。那若是朕，朕不该误会，也不该说那些话。朕今天来就是要告诉你，关于周邦彦的事，朕错怪了。皇上，朕还要告诉你，朕已下旨将那周邦彦招来。朕现在相信周邦彦是你的好友知己，朕也不应该将他这么重的罪。皇上，谢谢。现在不要再生这种气。师师代周大人叩谢皇上恩典。请来，请来。知道，这阵子没有李朕，让朕好心受。冒犯皇上之处，还请皇上尽量。快点走。看到你能够平安的回来，朕就安心了。万岁爷，师师姑娘已经平安了，奴婢敢请万岁爷。是吧？朕知道，先回宫去。是。师师，朕此刻就先赶回宫为太后贺寿，晚上朕。皇上，平身。遵旨。你到此地来所为何事？太后娘娘有旨，宣李师师进宫见驾。太后要见李师师。没错。这件事，国师一定要帮助本宫。娘娘的意思是，除掉李师师。回禀太后娘娘，李师师已被奴婢带到。嗯，赶快请驾。您与李师师见过太后娘娘，娘娘千岁。抬起头来。就是李师师，民女正是李师师。倒还算俊秀清秀，不过后宫之中要找像你这样姿色的嫔妃宫娥也不是没有。哀家就不明白皇上为什么要舍近求远，甘冒天下之大不韪，独宠于你，究竟是为什么？你可知道哀家为什么要招你进宫见驾？民女不知，还望太后明示。哀家要知道，
你到底是用了什么方法来魅惑了皇上，让皇上三番两次的来顶撞哀家，甚至于连哀家的寿宴也敢不来。说，你是用什么狐媚伎俩，让皇上变得如此神魂颠倒？太后言重了，实是你皇上谈情论诗，从未魅惑皇上。哼，把我当三岁娃儿一样诓骗。像你这样的烟花女子，若没有一点本事，能成为全东京城的名妓，能让皇上为你神魂颠倒吗？怎么样，有没有消息啊？八子爷，诗诗姑娘还在延寿殿。不行，朕不能再等了，朕要到延寿殿去见太后。哎，万岁爷，去不得呀。为什么去不得？难道你让朕在这里束手无策？万一太后她……太后娘娘要见诗诗姑娘，还特别交代，不许万岁爷去延寿殿。既然太后娘娘下了懿旨，万岁爷如何能去得呢？朕顾不了这么多了，朕就不信谁能够拦得住朕。万岁爷，太后娘娘这会儿正在气头上，如果是万岁爷就算能够闯宫见驾，可这万一要惹恼了太后娘娘，迁怒于诗诗姑娘，那岂不是坏了事吗？是，好吧，朕就先待在这儿。张迪，在。到延寿殿，有任何消息立刻回报。遵旨。诗诗能在东京城立足，得到皇上垂青，全凭技艺才情，诗诗问心无愧。好个伶牙俐齿，诗诗实话实说。一派无言，要凭技艺才情，宫中嫔妃宫娥能弹能唱的比比皆是，就算皇上想听丝竹曲乐，还轮不到你。一个小小的市井悠娼卑贱女子，攀上当今皇上何其不易，还能不多下功夫好生魅惑。哼，心里头打什么主意，不要以为哀家不知道。你若认为能够扒着皇帝有朝一日能进宫门的话，你是在做梦。光是皇上赴教侠姬取乐，就已经有辱天子之尊，是遭天下万民取笑的莫大罪过。哀家不能够坐视不管，哀家不能够由着他这样荒唐。诗诗，哀家不能够让你的身份沾污我大宋皇帝的声名。帝王之家，对于我们市井小民来说，确实如比天高，但诗诗自认不曾贪图皇上之富贵荣宠。诗诗虽然生在教坊，向来只凭才艺卖举为生，平常客人与当今皇帝对于诗诗来说都是一样。诗诗与皇上诗乐论交，清清白白，太后御驾之罪，事事不能领受。大胆！万岁爷，怎么样？
诗诗姑娘被打入天牢了。什么？诗诗姑娘被打入天牢了。什么？不知怎么的，突然杀出个国师来，竟说诗诗姑娘是狐狸精。啊！荒唐，荒唐，一派胡言！太后怎么可以听信他的话呢？可是太后深信不疑啊，不但将诗诗姑娘打入了天牢，还要国师择日做法，要烧死诗诗姑娘啊！怎不能？不要再说了，哀家哪里能信？皇嫂，您绝不能相信。要不是国师来护驾，说不定我已经遭到狐狸精的毒手了。思思，她真的不是狐狸精，她不是啊。你已经遭那狐狸精的迷惑，哀家怎么能够信？如果不除掉他的话，大宋江山就要毁在你的手里了。皇嫂，思思她真的不是狐狸精。无论如何，朕不能让皇嫂这么做，朕不能。哀家旨意已定，由不得你。皇嫂，朕求你，思思她是被冤枉，请皇嫂放过她。她真的不是什么狐狸精，她只是朕一个心爱的女人罢了。朱彻，奴婢在。皇上遭妖孽迷惑，气虚体弱，神志不清，差人送皇上回宫去。奴婢遵旨。皇嫂，哀家累了，哀家想进去歇会儿。皇嫂，皇嫂，万岁爷，这广陵帝君，您可来了？知道，你先出去。是。皇兄，阿叔。天牢，皇嫂还说他是妖孽，要烧死他。最心爱的思思要被烧死了。皇兄，你这么慌了，你怎么去救思思呢？要朕怎么办？朕能失去思思，朕不能啊。你去求过太后了？再去求他，可是他说什么也不放过思思。臣从严守殿出来，本想到天牢去见他一面，朕本想告诉他朕会去救他，可是他们却不让朕进去。你想想，朕是皇帝，这一国之君都无法见到朕心爱的女人。
任氏得从长计议，要太后收回成命，不是件容易的事啊。是朕害了世子，朕当的是个什么皇帝？朕好恨，好恨啊！皇兄，我替你到天牢里面去看看他。太后不许你见他，我想我应该见得着。阿叔，你要帮朕，你要帮朕救他。李师师，师师参见帝姬。不用多礼。来人，是，把牢门打开。是。帝姬，千金之尊，怎可到这个牢狱之地？师师惶恐。师师姑娘，不用如此。是皇上命我来看望您的。皇上，皇上暂时不能来看你了。不，不，皇上怎可到这罪恶低贱之处？万万不可。你还好吗？我还好，只是时时唯恐连累皇上。其实皇上不应该带你去见太后的，或许情形不会变得这么糟。世事没有怨尤，只是太后有旨，世事也不敢违抗。情到深处，我明白你们的心境。世事敢请帝姬禀呈皇上，不要为世事再伤心了。牵挂自是难免，不过我会把你的心意禀明皇上的。叩谢帝姬。暂时忍耐吧，身轻得以动天，你们席缘席福，我相信你们会得到你们应得的福分的。出菜薄酒，若您不嫌弃的话，必先敬您一杯。好，好。那一天在太师府见到姑娘如此花容月貌，楚楚可怜，难怪蔡公子啊要整日在正安坊流连忘返啊。怎么了？是不是我说错了什么话了？不是，只是大人您提起蔡公子，道教必心又想起了伤心事。听说你为了救蔡公子还挨了那女药一刀啊。吕大人他真是心狠手辣，蔡公子如此提携照顾他，他竟然下得了这种手。哼，吕药那个狗东西，提了他我就生气，他要是让我逮着了，绝不会饶他的。碧心不好，提及吕药惹高大人您生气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瞧瞧你如此的温柔贴心，难怪蔡公子会这么疼你了。只恨碧心福薄命薄，人说红颜薄命，总是要受苦受难。想起来，真是令人心酸。你放心，虽然蔡公子已经不在了，还有我高俅啊，我会好好的疼你的。高大人，
毕竟不知道哪儿修来的福气，能得高大人您的宠爱。你是这正安坊最漂亮的姑娘，我不疼你，该疼谁呢？姥姥说，正安坊最漂亮的是李诗诗。李诗诗，李诗诗已经让太后打入天牢，再过两天就没病了。大人，您是说李诗诗她？国师向太后进言，说那李诗诗乃是妖狐幻化。太后一听大怒，就把李诗诗给打入天牢，并且要国师择日设坛做法，要烧死这妖狐魅女。万岁爷，奴婢恳请万岁爷更衣上朝。只是还被关在天牢中，臣又有什么心情去上朝？万岁爷，当以国事为重啊！不要来烦朕。这倒好，为了一个妖女，连早朝都不上，此事不能再拖了。国师说的对，若不除掉他，大宋江山迟早要送在他的手里。太后圣旨，大宋之福，万民之幸。此事必须要及早办理。国师，哀家让你择日祭法之事，不知道你准备的如何？回太后，月圆之夜，祭法良辰。月圆之夜，那就是后天。正是。这件事情就全权交办给你。你除掉这是祸害，可是大功一件，哀家会有厚赏。贫道叩谢太后恩典。这件事儿闹得太厉害，除了妖女李诗诗之外，凡主持教法、窝藏祸心的一干党羽，哀家也绝对不能够饶。朱彻，奴婢在。传哀家旨意，查封那教坊。凡主持教法、串谋此事者，哀家要捉拿严办。奴婢遵旨。高大人，听丫头说你找我。这会儿我没有功夫跟你多说，赶快收拾细软到我府中去。这是太后下旨要查封这正安坊，有关的人都要查办。这怎么得了呢？我外面备有车轿，我可是冒了极大的危险来通风报信的。你要保命的话，就赶快走。是，毕心知道，这就去准备。高大人呢？毕心呢？你也真是的，高大人来了也不通报一声，让咱们好生怠慢了。好了好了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高大人，高大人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毕心，是不是你没好好的招待高大人，得罪了高大人了？姥姥已经告诉过你了，这蔡公子已经死了，你就好好的抓住高大人了。你看这，哎，你给我站着！毕心啊，姥姥可是好好跟你说话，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你省省吧，死老太婆。毕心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已经死到临头了，还在这里啰嗦。你胡说什么啊你？
你最疼爱的李师师，现在已经被太后打入天牢，太后下旨要查封这正安坊，官差不遵教道，你现在只有死路一条了。太后，别说了，在哀家面前，不要再替皇帝求情。哀家已经决定的是，万无转回之地。臣妹是怕皇上，他现在是鬼迷了心窍。等李师师除掉之后，他自然会好。在月圆之夜，一切都会好了。李师师被打入了大牢，太后真的会杀他吗？宋徽宗赵佶能不能把师师救出大牢呢？燕云十六州一事，大宋朝等于失去了一个屏障，宋徽宗有没有办法挽回呢？爱情和国事加注在他的身上，他要怎么样的来解决呢？请继续收看李师师。等不到永恒，我只是平凡人，遇上不普通的人，爱得不寻常的深，是分散落风尘，爱在这种时辰，空这样的人只可能梦死追上。